嗨，欢迎来到兔子爱跳舞曲分解。接下来要分解的这首曲子叫做《宝贝，我在这儿》，Here I am, honey。好，宝贝，我在这儿。它有4个8拍，右脚起步，没有任何加拍跟减拍的动作。宝贝，我在这儿。舞曲的分解，4个8拍，右脚起步。好，右脚先做侧摇回 ，rock and recover， 侧摇回以后，右脚往前交叉，左脚第4拍往前扫到前面，不要踏下去。接下来的5、6、7、8呢，做前交叉滑轮步，转右90度，要转到3点钟方向。好，做前交叉，侧踏。前交叉第4拍，转身以后前踏。好，第1个小节我们数拍，第1个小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到这里。第2个小节是一个，你可以说是bumble步，或者是摇回后踏停拍都可以哈。好，第2个小节，左脚开始，前摇回，退踏以后，请你停拍，右脚不收回来，好，来，接下来要停拍哦。接下来5、6、7、8，右脚往后做，退并进，然后停拍，退并进，停拍。好，我们做第2个小节的数拍，第2个小节。开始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有停拍，4跟8都有停拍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做第3个小节，是一个你可以说是bumble转，或者是摇回以后转身前踏都可以。好，我们说bumble转，好，前bumble转身。前踏，转身180右前踏第4拍，前刷，右脚前刷。好，接下来5、6、7、8，右脚往前走3步以后，左脚抬膝。好，这是第3个小节。第3个小节前bumble转呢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4个小节，左脚往后退3步，侧点，退，右脚侧点。好，接下来右脚做一个3步转，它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简易的版本，一个是圆边舞者的版本。那我们先做圆边舞者的版本，那是3步转。好，那就是右脚现在是点的状态，5、6、7呢必须要做3步转。好，那怎么转呢？右脚先右转90度以后，右脚踏下去，再转一个180以后，左脚后踏，再转一个90以后，右脚侧踏，然后第4拍做前交叉的动作。好，这是第4个小节，就是圆边舞者的版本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第4个小节的连续数拍。好，刚刚第3个小节在这个地方，左脚是抬膝的哦，好，第4个小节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小节结束是抬膝的动作，所以第2个版本前面4拍都是一样的，往后退3步，然后右脚侧点，一样是侧点，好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的动作是不转身，改成侧后滑轮，侧后滑轮 Vine grab Vine 或者是 Vine 都可以。侧后滑轮现在是右脚侧点哦，直接右脚踩下去，之后后交叉，再侧踏，再前交叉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是简易的版本。好，就是不做3步转的时候，改成直接转，直接侧后滑轮。其实3步转它的英文名字就叫做 Rolling Vine， 也就是
right 转身的动作。好，其实这两个有异曲同工的这个效果在，一个是转身，一个是不转身。好，来提供你们参考。来，宝贝，我在这儿。好，我们连续的数拍。那我们连续数拍，我会做2个版本。第一个版本是原编舞者的版本。好，第二个版本是简易的版本。那基础班呢，我们在教学上面，我们会先从简易的版本开始。好，连续数拍，右脚起步，4个8拍哦。好，5、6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是有转身的，有 rolling by 的版本。接下来我示范一个没有转身的版本，基础班会用这个版本为主。好，一样，右脚起步，4个8拍，5、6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